线上的家人们好，今天慧珍要来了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来做一个超级好吃的小点心哦，那就是泡芙。那么所需要的材料，这个是我们要做这个卡士达酱的材料，这个是牛奶700cc， 这个是细砂糖150克，这个是盐2克，这个是薏米粉60克，这个是牛油40克，还有这个是蛋黄4个。这边我们做泡芙的皮，它的材料有这个水200cc， 这个盐1克，还有细砂糖20克，这个是低筋面粉150克，这个是牛油100克，这个是全蛋3克。那么现在我们来操作，现在我们将这些，我们来煮这个卡士达酱先哦，将这个薏米粉倒进来，还有这个细砂糖，还有这个盐，搅一搅，之后我们再倒这个牛奶一点点先，不要太多哦，太多等一下这个粉很难搅匀哈，还要去过滤就麻烦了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倒这个蛋黄进来了，这个蛋黄是属于我们个人的喜欢，如果我们不喜欢那么多的蛋黄，我们可以加2个就可以了哈。因为我加的蛋黄超多的，所以我就加4个哦。当然多加这个蛋黄，这个卡士达酱等一下会比较粘稠一点，我感觉蛮好吃的。如果这样子太稀啊，等一下吃的时候会 掉下来了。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将全部的牛奶倒进来，现在还是没有开火的状态哦，等一下我们这个搅匀的再开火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我们要来开火了，不要太高的火，慢慢的哈，慢慢先的搅，不要让它糊底了。现在这个已经开始要滚了，下面已经开始几块了哦，不可以停手，要一直这样的搅哦，好像煮那个咖喱一样的。我调小一些，我等一下糊底了就完蛋了。它越来越稠了哈，滚了，滚的时候现在我们的火要开小了，现在只有一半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溢出来了，把火这个关掉先。看到它滚太紧张了，搅得太快，所以溢出来了。我已经把火熄掉了，现在我们要来将这个牛油放进来了。搅均匀之后再开火，开一会就可以了。因为这个不可以停手，如果这样停手一定会糊底的。我们先把它搅均匀，美美的哈。这样子我们就再开火了，开2点三点就好了，三档就好了。这边有8档，一点一点的，我只有开3点。这样子就可以了，我们要熄火了。现在我们就把它倒在这个碗的里面哈。好美，好香哦！现在我要把它盖住，这个是耐热的保鲜纸，我把它剪开来了，把它盖在上面，要贴紧它，才不会有蒸汽，然后帮助它风干。之后我们再把它收藏在冰箱里面，等一下我们的泡芙做好了之后，我们就可以用了。现在我们来开始做这个泡芙的皮啊，首先将这个牛油倒进来。开火，然后将这个水倒进来，这个汤也倒进来，还有这个盐也倒进来。
等这些材料融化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将面粉倒进来了。这个时候我们就要熄火了哦，然后将这个全部的面粉倒进来，熄火了哦。看搅均匀，把它搅均匀之后呢，我们才开火哦。现在呢，我们再切的开火，开中火就够了。再去把它炒干一些，等一下这个泡芙做起来才会美美的，才会膨胀得很美。这样就可以了哈。如果我们用的是不粘锅呢，这个也是有点粘的哈，有点皮哦，这样子就可以了，我们就可以熄火了，熄火喽。这个粉已经炒好了。现在把它装进在这个碗当中，等它等一下稍微凉了一些，我们就可以加蛋液进去了。现在我们这个粉已经降温了，现在我们可以倒这个鸡蛋下去了，一滴一滴的倒哦。先吃进去了，我们现在可以倒第二次了。我们一定要这样搅，真正的吸干这个蛋液之后，我们再加一次，再加一次的，总共只有三次而已哦。如果我们没有这样子搅拌均匀，然后继续的下去搅嘛，等一下会很多的结块。现在已经柔顺了哈，这样子已经代表已经搅均匀了，我们可以再倒这个最后一粒鸡蛋下去了。这个粘住在这里，我们来把它刮。先用这个，还有这个刮刀好软，不好用。我再换一个。工作的时候你是要找那个舒适感，如果感觉很不舒适呢，你就换了。这个比较硬。这样就可以了，已经顺滑了哈，就是这样，这样这个程度就可以了啊。我们可以提上来这样子，有一个三角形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这个挤花袋我已经把它剪了一个洞了，等一下才就比较好操作。这个是很粘稠的，它不会落掉就才可以。如果那种很湿的，好像那个蛋糕我不可以，等一下会露出来。哎，好粘哦，这个嘞。这样，哎呦，又要下雨哦。这样子就容易，这样子就会搞到这个袋子都是两个刮到。然后呢，它靠近这个挤花袋里面，现在我们就可以来挤了。现在我已经将这个烤盘烧上一些油了，然后做个记号了。总共我们这一盘可以装12个，这个大小就随你我们的喜欢要怎么样大小哈。来，我们来挤咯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有没有一样大小？自己吃的没关系，好好玩哦。哎，这个好大哦，这个小就。这多一些，好好玩是吧？哎，然后呢，这边有那个尖尖的角，我们要这样子，这个水哦，这个手沾这个水，把它就按下，它就会粘住这个我们的手咯。OK 了，我们可以拿去烤了。我已经预了烤箱10分钟了。现在我们开始来烤了，时间是30分钟，火力是190度，上下火没有开风扇。烤了20分钟之后，我们就将这个火力调小一点，就是170度。每一个人的烤箱是不一样的，我们要自行调整。在烤的当中，也不可以将这个烤箱的门打开哦，
就算是烤好了，烤完之后呢，我们也要等了过了5分钟之后再将这个门打开，才可以取出来。如果直接把门打开，等一下它会收回去哦，这个泡芙就不成功了。今天我们这个泡芙已经烤好了，现在它已经有点冷了，可以手去碰它了。现在我们要将这个卡士达酱把它装在里面哦。这个我已经把它装在这个集化袋里面，然后我们要在这里剪一个小小的洞，小小就好哈。然后呢，我们将这个筷子把它插。这样我们就这样挤，我们会感觉到它有点重重的。这样就可以了，哎，好重哦，会不会它流出来？等一下，然后我继续把它做完哦。现在我们来见证一下，看看里面有没有空心哦。空心的哦，我们就可以将这个卡士达酱把它挤在里面哦，这样子也可以。嗯，这样子也可以哦。如果要多就多加一点。这个呢已经冷冻了半个小时，我们现在来切看看有没有，应该是可以切的哈。切看看哦。这个卡士达酱超香超好吃的，你们一定要去试哦，真的真的超好吃哎。今天我们的卡士达泡芙就做好了哦，现在我要来试吃了。你们要吃吗？要吃自己去做哦。放在冰箱里冰冰的，哎，超级的好吃的。吃一个哦，感到很满足了，这个满满的它的酱。好吃的不能言语，真的，我相信大家已经学会了哦，怎样来做这个卡士达泡芙了哦，很容易对吧？然后经济又实惠，自己做的没有添加物，然后又新鲜又好吃，把它放在冰箱里，隔天来吃哦，更好吃哦，冰冰，好像吃那个，哎，那个什么冰淇淋吧？哎呀，想的那么久，我把它吃完了。希望你们会喜欢这个视频哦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了，不要忘了订阅、点赞还有分享，拜我们拜。做泡芙呢有2个重点，第一个重点就是在加蛋的时候，你们要找到它的状态，就像惠珍这样子的，哦，烤出来就是那么美，然后膨胀得很大。如果这个粉太稠呢，等一下它扒不起来；如果太稀呢，在烤的时候它会发得很大，当熄火了之后，它就直接缩回去了。第二个重点就是火力跟时间。如果时间太长呢，就是会烤焦咯；如果时间太短呢，你看到它发得很大，等一下它也会缩回去的，因为里面烤不干。所以我们要分成两个，刚进去的时候就是火力要大一些，让它发起来；当烤了，它已经定型了，已经发很大了，我们就把它调小，调小的10分钟，就是让这个里面的粉会干，比较干之后它就有支撑力，等一下熄火之后它就不会缩回去了。如果第一次我们做不成功，第二次一定会做得成功的，加油哦！这一组呢，我们可以做到这样2盘，就是24个。